现在看六祖坛经，学道常于自心观，既与诸佛同一类，无主为传持顿法，不愿见性同一体。这4句话是说，要学道的人呢，学什么道？学佛道的人，常常要关照自信，也就是清净的佛性。如果能够这个样，那就跟诸佛完全一样。我们的祖师啊，这个祖师是谁？是菩提达摩。我们的祖师，我的祖师，菩提达摩从印度到中国来，仅仅就是传了这样子的顿悟的法门。什么顿悟法门呢？就是关照自己的佛性，能够看到就是开悟。但愿呢，所有的一切众生都能够见到佛性，而这个佛性呢，是一切的众生和佛大家是相同的，是连在一起分不开的。这个4句话的意思是这个样。现在呢，再把其中的一句一句的名词分析的再跟诸位介绍。学道的意思是什么？是修学佛道的意思，也可以讲是禅道的意思。那道就是什么？道的意思是方法，也是方法修行之后所见到的、所体验到的智慧，这叫做菩提。所以学道呢，要修道，修道然后才能证道。一般的人不知道学道，很不容易证道。其实证道的意思就是体验、经验。要体验呢，佛的智慧是不容易的，但是体验呢，自己正在用这个方法来修行呢，本身也是体验呢。这是人人都可以做得到的。所以学道的本身就是在修道，修道的同时就在体验自己正在修学佛道。许多的人认为修道或者是学道一定呢是在高高的山上、深深的树林里面、人烟不到的地方，藏在深山大川大湖的里边呢，人家找也找不到他。或者你们去找到了他，他也不跟你讲话。
因为他在修道已经超尘脱俗啊，不跟人间来往了，所以这叫做修道，也叫做学道。诸位是不是这个样子啊？有。曾经呢，我有这样子的呀，经验呢，因为我在山里面也住了很久啊。那平常不会有人看到我，我也看不到人。有一段时间呢，在电视上啊，在演什么呢？演《剑下传》。这个电影里边的高人呐，所以有道的人呐，都是在高高的山上、深深的树林里面，或者是呢在洞天福地里面。到了那个地方还是看不到。他们住的地方呢，是人间不容易到的地方。如果能够遇到了他们呢，那你真是有福气了。马上他会传你一套法宝，你这一生呢受用不尽。在那个时候就有好多年轻的小孩啊，就往山上去找修道的人，找高人，找仙人。为什么？他们叫做勤思访道，他们要去学道了。诸位听到过这样的故事吗？我在高雄的梅农镇的山里边，我住了好多年，是关起来的，人家是看不到我。有一次啊，来了2个年轻的人呢，说一定要来见我。那我就把我的窗口打开了。他们2个年轻人见到我呢，就问：“你在这里已经修了几十年了？”我说：“没有啊，我才来了几年而已啊。”他说：“那你的道还没修成哦。”我说：“我正在修啊。”他说：“那能不能传几套给我啊？”后来我告诉他这2个年轻的人，我说：“你找错了人了啦。”我说：“我一套也没有啊，我只有2套这穿破了的这个和尚的衣服，其他的都没有啊。”所以这个2个年轻的人很失望。其实佛法里边讲的道啊，不是很古怪的、神秘的一种功夫，而是呢心地呀光明，少烦恼，那就是修道，就是悟道。真正的佛法的修道，请诸位呢不要看待神话小说、武侠小说那里边讲的修道的那一种道。佛法的道是在我们的心中，由我们的心呢来体验它。不过在山里边修行呢，这是也需要。那修行一段时间呢，一定要到人间呢来教化众生。释迦牟尼佛成道之后也在人间呢。释迦牟尼佛成道之后，度了很多的阿罗汉，那些阿罗汉呢，也在人间呢来
度化众生，并没有隐藏在深山里面去。我相信诸位菩萨们来听佛法，就是来听道的。我讲佛法是在讲道的，然后呢，照着佛法去用呢，就是叫做修道。那我现在要讲的道，是指的哪一些项目，有哪一些阶段或层次，然后再讲到我们所谓观自心是什么道。佛道一共分成5个阶段，也可以讲5个层次。第一是人道，第二是天道，第三呢叫做小乘道，也叫做声闻道，第四叫做大乘道，也就是菩萨道，第5呢是究竟道，那就是佛道。一共有5个阶段。人是什么？人呢，要有人的行为，人的道德的标准，人有伦理的尺度和范围，人呢有人的责任和义务。如果做一个人呢，都被人家批评说不负责任、不尽义务说不像是一个人的样子，做父亲的不像父亲，做母亲的不像母亲，做儿女不像儿女，做老师不像老师，这种人我们叫他衣冠什么禽兽。这个就下一生不要说下一生，这一生就不像是一个人了。现在在西方常常有乱伦的事情，父女乱伦，母子乱伦，还有太太呢红杏出墙，先生呢沾花惹草，这都是乱伦，因为没有守到自己的作为一个人的责任和本分，就是伦理的道德没有做到的话，这个人叫做人衣冠什么？衣冠禽兽面孔是个人，样子是个人，但是呢，他们的品格不像是一个人，还是一个人的样子的时候，已经被人家骂，叫做衣冠禽兽。如果死了以后再转生，你们看他会到哪儿去会到哪儿去不敢想象所以学道第一个要把人道肯定要学要修，这个是基础第二的天道就是升天要具备的条件。天分成2大类，有一种叫做福报的天，有一种是禅定的天。如果要想升到福报的天那一定要多持戒、修福、做布施、积善缘，这
布施、救病啊、救穷、救济啊、救难，做种种的有益于人的事，这是修福。那就是有升天的福报，我们叫它叫福德天的天道。第二种禅定天呢，是要在人间修行禅定。禅定是什么？是用念佛、拜佛、诵经、持咒、打坐，而使得心能够安定，没有杂念，心非常的平静。这个时候呢，渐渐的就能够入定。入定以后时间过得非常的快，因为它没有杂念，而对空间的感觉非常的广，因为再没有执着自己的身体。在这样的情形下呢，就能够升到禅定天去。那比福德天呢更高一层，所以升天也不容易第三层次的道，什么道我讲的是小乘道，也叫做声闻道，也就是听到了佛法之后对于世间的生老病死、贪嗔痴慢等等的苦恼，产生了厌离心。所谓生死是苦海，如果不了生死呢，一生一生的生又死，死了以后又转生，又再死了，在生死苦海中永无了期实在是太悲惨了。因此呢，他们希望修行解脱道修行声闻道证阿罗汉果，不再来生死苦海之中受苦受难。那要修什么呢？要修戒定慧，要修四圣谛，要修八正道，要修小乘道是不容易的，一定先有人天道的基础，修福德、持戒、修定的基础，才能够修进一步的所以解脱的小乘道。许多的人认为小乘道大概没有什么了不起，只要躲起来修行就行了。只要一个人跑掉了，叫做修小乘道，那是绝对错误的。小乘也是人，在人间不负起人的责任，仅仅是逃掉了以后，自己人的道德和天的功德都不具备，他要想成为解脱是解脱不了的。就像一个人犯了很多的这案子想赶快逃走，逃到飞机场大概就被抓起来到飞机场就被抓住了。为什么？你要逃不掉的，你欠了那么多的债务做了那么多的坏事，你怎么能够解脱所以解脱的声闻道一定是要从人间道的基础往上一步才能够得解脱。所以像六祖慧能大师他要出家的时候，
还有一位老母亲需要人来照顾，但是他要出家，后来怎么办呢？就是有人呢给了他一部分钱呢，让他的母亲好好安顿好，可以有养老的生活费和养老的地方，他才安心的出家了。所以布施啊，不负自己的责任，父母没有人管，孩子没有人管，欠的人家一屁股的债，就叫遁着空门来出家了。这个就是逃犯，是逃债的这个罪犯，这不是修解脱道的小圣。所以在今天呢，我们看到泰国也好，西兰也好，缅甸也好，那一些小圣的比丘啊，他们也很认真热心的来投入于社会的教育和的社会的奉献，并没有说逃掉了，只是说他们呢没有想说再生一生，再生一生，世世多行菩萨道，他们没有这个观念，只是说在一生之中，或者是在没有解脱之前，他们呢希望很快的解脱，的解脱以后呢，就不再来人间了。这叫做小圣。第四个是大圣道，又叫做菩萨道。什么叫做菩萨道啊？自己为度先度众生，众生呢未尽呢，自己不成佛，地狱不空，自己永远做菩萨，像地藏菩萨那样的精神，像观世音菩萨这种精神，这是众生有尽，我愿无穷。没有自己想先要赶快成佛，赶快溜走了，而是看到众生呢苦难的时候，他自己忘掉了自己的，自己究竟要怎么样，不管他，先尽所有的一切的力量来帮助众生呢离苦得乐，这个叫做菩萨道。但是菩萨道的基础一定呢要有人天的基础，还有什么基础？要有小圣的声闻的基础，但是解脱道的基础，这是人天道的基础，解脱道的基础相加，然后再更超越一层呢，不为自己求安乐，先为众生的离苦，这叫做菩萨道。所以菩萨是有大慈悲、大智慧，是不自私，而小圣呢有智慧而慈悲不够。我们诸位都被称为菩萨，而没有称诸为是声闻。我们没有把你称为罗汉，称罗汉不简单，称菩萨比较容易。为什么？罗汉呢已经是得解脱了，已经呢离了烦恼了，才是罗汉。菩萨呢有初发性的菩萨，有不退转的菩萨，有
一生补处的菩萨。一生补处啊，就是最高的，像观世音、地藏等。那不退转的菩萨呢，是谁呢？是在人间呢，行大布施，做大修行，而广度众生的一些善知识。那谁是初法性的菩萨呢？就是你们，我们。我们虽然呢没有解脱，我们虽然还蛮自私的，但是我们已经要发愿，自己要把人做好，要发愿自己要了生死，自己要发愿将来能成佛。这就是虽然现在还不是已经成了佛，已经得解脱，已经做了很好的一个为人，可是我们呢有这一份心愿，要这样子去做，这叫做初法心菩萨。那最后呢，最高的是什么？佛道，究竟道。最高的佛道是成了佛，也就是他的智慧圆满，慈悲圆满，是佛作慧作，我们叫它两着，两种都是圆满究竟的人，这叫做佛。那谁能够成佛呢？释迦牟尼佛呢是究竟的，已经成了佛的人。可是，在禅宗的修行如果能够见到佛性，也算是成佛。成的什么？成的自心的佛。自信自信清净已经知道看到了自信，也叫做成佛。这个不是成的究竟的佛，而是自己体会到佛是什么，这叫做见性，叫做明心。但是他的智慧，他的福德还没有圆满，因此学道能够常常观自心而见自性，那就能开悟开悟的时候，我们就见到了自己的自信跟佛完全一样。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说那个是究竟的佛道，不过自己不是究竟的佛。究竟的佛见性的时候的一种悟境所见到的，所以佛性，我做个比喻给诸位听一下。我们前面有一棵山，有一座山叫做大顿山。当满天是雾的时候我们就看不到那个大顿山。当雾消了以后呢，我们就看到那个山了。但是看到山的人和从来没有看到那个山的人是不一样的。没有看过所有大顿山，我们告诉他，那个雾的后边那个里边有一座山叫做大顿山，
没有见过那个大登山呐，那一个人他揣摩着怎么想，也想象不出大登山是个什么样子。但是呢，这雾一消，太阳出来了，看那个大登山好清楚哦，啊，大登山就是这个样子啊，哦，让我看到了。可是这个人有没有上山去啊？还没有，还在山下。那山顶上是什么？山上有些什么？龙宅啊。这是看到了山了，但是呢，还没有上山。山上究竟是什么？到了山顶又见到什么风光？也是龙宅呀。但是呢，他是看到了山呢，是真的。那我们说见到了佛心的人呢，一定会产生了非常坚定的信心，相信自己是跟佛是一样的，相信自己佛性就是这个样子。但是他是不是佛呢？还不是。为什么？他还没上山呢，山上的风光还不知道呀。所以这是究竟的佛和明心见性的见性的情况和体验，我做这样的比喻。今天讲了5种道了，第一人道，第二天道，第三是声闻解脱道，第4大乘菩萨道，第5是究竟的佛道。禅宗是什么道呢？禅宗是顿悟的，是讲的佛道。可是佛道是不是也需要有前边的4种道作为基础呢？要不要？一定是要。我们上楼5层楼，如果我们只要最高1层，下边的4层全部不要，那最高1层在哪里？最高1层在地面呢，还是在地上呢？还在空中啊？不可能有最高1层。在佛经里面有这样的一个寓言。曾经呢，有一个渔人呢，是一个愚痴的人，他到他朋友家里面看到了有一栋楼房，他到了最高的楼上去看了，风光好，空气好，展望好，他太欢喜。一回去以后马上找到工人，要起最高1层的房子。他说：“下边我都不要，我只要最高1层，你只要起最高1层起给我就好。”这个工人就跟他讲：“那你先把下边的4层起好了以后，我来起最上1层，要不然的话，我没有办法这为你起最上1层。”那也就是说，在我们人间有很多专门希望占便宜、投机取巧，希望付出少而得到的多，甚至于根本不要付出而马上得到，就是上楼梯也不要上，一下子就到了5楼了，下边根本不要起，一起就是5楼了。是这样子的人呢，蛮多的尤其是学禅的人呢，一看到禅是顿悟大家都欢喜，这个马上就能够悟了，跟佛一样，前面全部都不要，那多好啊！事实上，那就害了人哦，害了自己也害了人。所以今天我们在这儿讲坛经呢，虽然是讲了第5层楼，再把前面的4层呢向诸位介绍，你不从前面4层打基础，一下子就爬到第5层，
那上得来吗？我们第一层是什么？要做人。现在请诸位看一看，我们的墙上有挂了2句话，那2句话是什么？建设人间净土，是不是啊？提升人的品质，建设人间净土，是我们法鼓山的理念。是不是先从人做起啊？是。所以不要不切实际啊，先把人做好。在家居士呢，就要像一个在家居士。如果做个在家人呢，自己不尽在家人的责任，那就不切实际。那出了家就要尽到出家人的责任，这就是在修道。所以修道的基础是在我们平常生活、平常的行为，我们的心念头，我们语言的这个谈话，我们身体的动作，都要合乎人的标准，那就提升我们人的品质。然后呢，一个人影响另外一个人，影响更多的人，人人都提升自己的品质，我们人间呢就会祥和，我们的人间呢就会非常的安乐。虽然物质的生活不一定是那么好，我们没有恐惧，没有暴力之气，没有互相的残杀，那就是人间净土出现。我们要好好努力，从自己努力起，然后呢要劝导其他的人，协助其他的人来把人做好。同时呢，要用佛法来帮助我们使我们的身清净、口清净，还有什么清净呢？心清净，就是意清净。这样子的话，《维摩经》讲的心净不土净，人间的净土是处处都是。讲到这儿为止。